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书时光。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沈川刚退役不久，10年潜艇声呐监听员的生涯，铸就了他钢铁般的神经，更打磨出一对能捕捉深海细微动静的耳朵。在常人听来是寂静的地方，他的世界却充满了声音的图谱。退役后的日子，平淡中带着寻觅。他没有回乡，选择留在江城寻找机会。这趟高铁正载着他前往一家高科技公司面试。他希望自己这份独特的听觉能力能在民用领域，比如精密设备故障预判或者声纹识别上，找到新的用武之地。车厢内人声嘈杂，混合着低语、电子音和孩子的玩闹声。沈川靠窗坐着，戴着一副普通的有线耳机，耳机里播放的不是音乐，而是他收集的各种机械运行时的背景音。这是他为保持听力敏锐养成的习惯，也是一种职业留下的印记。他甚至能凭此分辨出车厢空调风道的轻微震动，或是座椅下方某颗螺丝的细微松动。列车在平原上飞驰，窗外风景急速后退。沈川心情放松，怀着对未来的期待，也带着告别过去的释然。他不再是那个需要时刻分辨水下威胁的声呐兵了。此刻，他只是一名普通旅客，享受着现代交通的便捷。他合上眼，打算小憩片刻。可就在这时，一个不和谐的杂音闯入了他的听觉领域。起初极其微弱，如同水滴滴落，嘶咯噔，嘶咯噔。这声音与车轮规律的轰鸣、空调的嗡鸣以及车体的风切声格格不入。它带着一种机械的、钝重的撞击感，又异常短促，像是某种金属部件间不正常的磕碰，或是内部结构产生了轻微的失衡。沈川的眉头不经意间皱起，他知道这不对劲。多年的专业训练让他对这种异常声响有着近乎本能的警觉。在潜艇深处，任何细微的异响都可能关联着致命的危机。他的耳朵曾是全艇官兵的生命线。他摘掉耳机，想更清晰地捕捉那个声音。周围的乘客依然各忙各的，看手机的、低声聊天的、闭目养神的。没人注意到那段细微而不安的声音，即便有人听到，大概也只会当作列车运行的寻常噪音。但沈川确信它不是，它有规律，每隔固定秒数便出现一次，精准的像一个隐藏的计时器。而且它的音色透着一股金属疲劳特有的质感，仿佛某个内部构件正承受着不正常的压力。沈川开始在心里快速分析，声源大概在车厢底部，靠近他这一侧，频率不高，但穿透力强，能清晰传入他耳中。他甚至能在脑中勾勒出某个部件在高速运行中，以一种不健康的姿态与其他部分持续摩擦碰撞的景象。他微微侧头，目光扫过车厢。乘客们神情放松，对旅程毫无担忧。沈川犹豫了，是不是自己太敏感了？这可是高铁，以安全著称，有严格的维护流程和先进的监控系统。自己的耳朵难道比精密仪器还准？他试图说服自己，这是退役后的职业后遗症。他深吸一口气，再次闭眼，想将那一响从脑中驱散。可那声音却如影随形，越发清晰，仿佛在提醒他的存在。这次声响的间隔似乎略微缩短，音量也隐隐提高了一线。沈川猛地睁眼，这不是错觉，那一响确实在变化，在发展。他坐直身体，眼中闪过久违的警惕。10年声呐兵的直觉呐喊，有情况。有危险正在这飞驰的列车上悄然孕育。他环顾四周，目光落在对面一位中年男士身上。对方戴着金丝眼镜，穿着米色夹克，
正专注阅读一本厚书，书名是《高速铁路轨道动力学研究》，气质儒雅，像位学者或工程师。沈川想，若真有问题，这位专业人士或许能理解他的担忧，但直接上前说我听到车有怪声，未免太突兀，容易被当作无事生非。他决定再观察，盼着那声音只是暂时的小毛病。可内心的不安却如窗外的景物，飞速加剧。那段异响像根针，反复刺穿着沈川的神经。它越来越有规律，越来越清晰，仿佛正从列车深处逼近。他无法再忽略，感觉再不行动，就可能被这潜在的危险吞噬。他微微前倾，将耳朵贴近车窗，想通过玻璃的震动进一步确认声源。他甚至能感觉到，每次咯噔声响起时，车体都伴有极其细微、几乎无法察觉的颤动。这颤动混在正常行车震动里，极易被忽略。但对沈川而言，这叠加正是异响存在的铁证。他拿起手机，点开录音功能，想借助科技验证自己的听觉。但车厢内背景噪音太大，风噪、人声、空调声将那段细微的咯噔彻底淹没。录音里除了杂音，什么也没录到。沈川有些挫败，他引以为傲的听力在复杂噪音环境前似乎也无力了。他拿不出客观证据。他再次看向对面的教授。教授刚读完一个章节，推推眼镜，抬头目光扫过车厢，与沈川相遇时友好地笑了笑，又低头看书。沈川想，也许真是自己多虑了，也许这只是高铁运行中的正常现象，自己过于敏感了。毕竟这里不是深海，是陆地，是无数工程师心血的结晶。他闭眼试图放松，可他越是想放松，那一响就越清晰。他像在嘲笑他的犹豫，挑战他的专业。这次声音频率再次加快，音量也略有提升。更重要的是，沈川捕捉到一个新变化，每次咯噔后都紧跟一声极细微的吱呀，像是金属在高压下发出的呻吟。这吱呀声让他想起潜艇深潜时外壳承受水压的形变声，那是预警，是危险信号。沈川脸色瞬间凝重，这绝不是正常噪音，这是故障，而且可能在快速恶化。他不能坐视了，他必须做点什么。但他能做什么？一个退役声纳兵，毫无铁路背景，没有权限，贸然报告列车员，可能被当作捣乱或精神紧张。他需要一个能证明自己判断的方法，一个能让别人信服的方法。他回想潜艇上的经验，声纳捕捉异常信号时，除了声纹分析，还靠什么？共振。他想到这个词。特定频率下，故障部件可能与环境共振，放大其声响。如果他模拟出那段异响的频率和音色，或能让它更明显，让更多人听到。这是个大胆的想法，但他没有更好办法了。他深吸气，在脑中反复模拟那段异响，调动所有听觉记忆和肌肉控制力，试图用喉咙和口腔重现那独特的金属摩擦撞击声。四个灯，四个灯。他先是极轻的模仿，声音很小，几乎无人注意。他觉得模仿的还不太像，需要更精准，更具穿透力。他再次调整呼吸，全神贯注，将自己完全沉浸在那异响的频率中，感受其震动，捕捉其细微变化。声带和舌头依着某种特殊频率颤动。终于，他感觉找到了。他微张开口，凭借一种近乎本能，模仿出了那段异响。吱咯噔，吱咯噔，声音不大，却异常逼真，带着独特的金属摩擦撞击感，与列车本身的异响达到了惊人同步。
周围乘客终于被这突兀又奇怪的声音吸引。前排一位叫李梅的中年女士不满地回头：“小伙子，干嘛呢？不舒服吗？”她语气带着嫌弃。沈川有些尴尬，但知道必须坚持。他没回答，又模仿了一次，这次声音稍大，更清晰。车厢里响起窃窃私语：“这人是不是有点问题？”过道旁的年轻人对同伴低语，带着戏谑：“学车轮声，真逗。”另一个乘客也笑了，看热闹似的。有孩子被吸引，好奇地睁大眼，甚至跟着学咯噔声笑起来。沈川脸上发烫，但没停。他知道这是引起注意的唯一方式，必须让更多人注意到这声音。他抬头，再次看向对面教授。教授已放下书本，金丝眼镜后的眼睛正紧紧盯着沈川。他的表情与周围的戏谑好奇完全不同。起初是疑惑，但随着沈川第二次、第三次模仿，教授眼神变了，疑惑转为专注，专注变为凝重。当沈川再次发出吱咯噔、吱咯噔的模仿声时，教授瞳孔猛地收缩，那张儒雅的脸瞬间血色尽退。他猛地站起，椅子在地上刮出刺耳声响。你再学一次。教授的声音带着颤抖、急切，甚至一丝难以置信的恐惧。周围乘客被这突然举动吓住，停下窃笑，疑惑地看向他们。沈川看着教授惨白的脸和眼中的惊恐，心里咯噔一沉。他知道他赌对了，但也瞬间明白，他发现的可能远比他想的更严重。教授的反应像一块巨石砸进平静的水面。车厢里轻松的闲聊声瞬间消失，空气仿佛凝固了。所有好奇或疑惑的目光都聚焦在沈川和那位面色惨白的教授身上。沈川感到自己的心跳在加速。他的模仿成功引起了专家的注意，但这注意带来的却是沉重的危机感。教授镜片后的眼睛里充满了震惊，还有一种深切的惶恐。沈川没有迟疑，再次清晰地模仿了那段异响：吱咯噔，吱咯噔。声音不大，却异常刺耳，带着一种说不出的诡异。教授的身体明显颤抖了一下，他的手紧紧抓住座椅扶手，指关节因为用力而发白。他深吸一口气，试图让自己镇定，但苍白的脸色掩盖不住内心的惊涛骇浪。你是怎么察觉到这个声音的？教授压低了声音，每个字都像是从喉咙深处挤出来的。沈川微微一怔，职业习惯。他简短的回答，眼神保持警惕。他并不打算对一个陌生人详细解释自己过去的10年。教授没有继续追问，他的目光在沈川脸上停留片刻，像是在快速评估。紧接着，他猛地转身，快步走向车厢一端的乘务员工作区。列车长，请立刻过来一下。教授的声音带着不容置疑的紧迫感，打破了车厢的寂静。乘客们开始交头接耳，低声议论起来。怎么回事？他们认识吗？看教授的样子，好像很严重。是不是那小伙子发现了什么问题？沈川没有理会周围的骚动，他的视线紧跟着教授的背影，一股强烈的预感涌上心头。他明白，自己偶然捕捉到的绝不是普通的小故障。很快，教授和一位穿着制服的年轻女列车长一起走了回来。列车长赵静脸上带着职业性的礼貌微笑，但眼神里充满了困惑。刘教授，你有什么发现吗？赵静客气地询问。他显然认识这位教授，并且态度十分尊敬。刘教授，全名刘志远，是业内知名的轨道交通专家，尤其在高铁技术领域颇有威望。他此次乘车，正是应邀前往某地进行技术交流。刘志远没有客套，
直接指向沈川：“赵车长，这位年轻人，他听到了列车运行中一个异常的声响，这个声音非常危险。”赵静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了，他看看沈川，又看看刘教授，眼神里满是怀疑和不解。异常声响，刘教授，我们的列车出发前经过严格检查，运行数据也都显示正常。赵静的语气委婉，显然不太相信一个普通乘客能发现什么重大问题。刘志远的表情更加严肃：“赵车长，请你务必重视。这个声音虽然极其微弱，但它的频率和特质绝对不正常。更重要的是，这位年轻人能如此精确地模仿出来，说明他的听觉异常敏锐。”他转向沈川：“年轻人，麻烦你再模仿一次，让列车长听听。”沈川没有犹豫，再次集中精神，发出了那段独特的吱咯噔声。赵静仔细倾听，眉头紧锁。除了沈川模仿的声音和列车正常的运行噪音，他并没有听到其他特别的异响。刘教授，我没听到您说的那个声音啊。赵静显得有些为难。刘志远焦急地说：“你当然很难听到，这个声音非常隐蔽，普通人根本无法分辨。但它确实存在，而且情况可能在恶化。”他指着沈川补充道：“他能听到。他曾经是潜艇声呐监听员，他的耳朵远比我们普通人灵敏。”这话一出，车厢里顿时响起一阵低低的惊呼。潜艇声呐兵，这个身份立刻增加了沈川话语的分量。赵静的脸上也终于出现了动摇。他虽然没有亲耳听到异响，但他深知刘志远的专业水平，也明白潜艇声呐兵这个身份意味着什么。刘教授，您判断这个异响可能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赵静的语气变得郑重起来。刘志远的目光扫过车厢，压低声音，但沉重的语气让周围的乘客都感到了不安。如果我的判断没错，这种吱咯噔的声音极有可能是车轮或相关构件出现了严重的疲劳裂纹，甚至是轮缘即将剥离的征兆。车厢内瞬间鸦雀无声。轮缘剥离这几个字像重锤一样敲在每个人心上。这意味着什么？稍有常识的人都明白，那可能意味着列车有脱轨的风险。赵静的脸色也变得和刘教授一样苍白。他看着沈川，眼中充满了震惊和一丝恐惧。这不可能吧？我们的监测系统很完善，怎么会？他的声音有些发抖。刘志远打断他：“监测系统也有盲区，一些微小的初始裂纹，常规手段很难及时发现。但当他发出这种特定声响时，说明问题可能已经相当严重，情况紧急。”他再次看向沈川：“年轻人，你还能听到吗？现在有什么变化？”沈川闭上眼，全力捕捉那个声音。此刻，那一响在他耳中变得异常清晰。有，声音还在，而且频率更快了，响声也更明显了。那个伴随的吱呀声，现在听起来更像是金属被强行撕开的声音。沈川的语气十分肯定。刘志远的脸色更加沉重。他知道沈川的描述很可能意味着他们正面临一场潜在的严重事件。赵车长，我们必须立刻采取行动，列车需要尽快停车检查。刘志远的语气斩钉截铁。赵静额头上渗出了汗珠。让一列高速行驶的列车在没有系统报警的情况下紧急停车，这在高铁运营中极为罕见，会引发一系列复杂问题，包括调度混乱、后续列车受影响以及乘客恐慌。但看着刘志远严峻的表情和沈川眼中那份专业人员的笃定，他明白这不是儿戏。刘教授，您能确定吗？他再次确认，声音带着颤音。刘志远重重的点头。
我以我多年的专业积累和声誉担保，如果这个声音属实，那么这趟列车正处在极大的风险之中。他指着沈川，语气带着恳切，他的耳朵就是我们此刻最关键的检测设备，我们必须信任他。沈川感到肩头压上了千钧重担，他原本只是想提醒一下，没想到事态会发展到如此地步。现在他不再只是一个普通乘客，他成了应对这场潜在危机的关键人物。他知道自己没有退路，必须用自己10年积累的经验，帮助这列火车和车上的所有人化险为夷。赵静列车长紧咬嘴唇，目光在沈川和刘志远之间移动。他深知紧急停车的严重后果，但刘教授的权威和沈川的特殊背景让他不得不重视。更何况，刘教授那毫无血色的脸已经说明了一切。好的，刘教授，我相信您的判断。赵静终于下定决心，他的声音虽有些发抖，但态度坚决。我立刻向调度中心报告，申请紧急停车。他转身快步走向乘务员工作间。车厢里的乘客将他们的话听得清清楚楚。轮缘剥离、脱轨风险、紧急停车，这些词语像野火般蔓延开来，恐慌的情绪开始滋生。有人开始紧张地打电话，声音发颤；有人紧紧搂住身边的孩子，脸色苍白；还有人不满地抱怨：搞什么？高铁也能出这种事？沈川没有理会周围的嘈杂，他知道恐慌是难免的，但现在最重要的是争取时间。他再次闭眼，全力捕捉那段异响。那声音变得越来越频繁，越来越响亮，仿佛就在车厢下方，正在进行着某种可怕的破坏。他甚至感觉车厢的震动似乎也比之前更明显了一点。刘志远也闭上眼，努力去分辨沈川描述的异响，但他毕竟不是专业的声纳人员，再努力也只能听到一些混杂在背景噪音里的模糊杂音。他只能选择相信沈川的判断。他看向沈川，眼中充满担忧和急切。年轻人，能判断声音的具体来源吗？大概在哪个位置？靠近哪个车轮？沈川睁开眼，眉头紧锁。声音大概是从我们这节车厢的下方传来的，比较靠近列车中部。具体是哪个车轮，需要更近的距离或者更安静的环境才能确定。他指了指脚下，但它就在下面，非常清晰。刘志远点了点头，他明白在高速行驶的列车上，精准定位一个细微异响的难度极大。这时，赵静列车长从工作间走出来，脸色依然凝重，但眼神更加果断。调度中心已经收到报告，正在进行紧急评估，但因为系统没有报警，他们需要更多依据才能批准停车。赵静语速很快：刘教授，您能否直接和调度中心的负责人沟通，说明情况的严重性？刘志远毫不犹豫：当然，把联系方式给我。赵静立刻提供了调度中心的电话。刘志远拿出手机，迅速拨通，开始用他专业而急促的语气向对方解释现状。沈川则继续专注地监听那个异响。他注意到，随着时间的推移，那段吱咯噔的声音开始出现了细微的变调。它不再是单一重复的音色，而是带上了一种不规则的颤抖，仿佛金属内部的结构正在发生不可逆的损伤。刘教授，沈川打断了通话，语气焦急，声音有变化，音调变了。我感觉情况在加速恶化。刘志远猛地看向沈川，瞳孔再次收缩。他明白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留给他们的时间可能不多了。他对着手机大声说道：请立即批准紧急停车。听到了吗？异响正在恶化。我以我的专业声誉担保，再不停车，后果不堪设想。
电话那头似乎也感受到了刘志远的极度紧张和事情的严重性。短暂的沉默后，刘志远的脸上露出一丝缓和的迹象。好了，调度中心已经同意紧急停车。刘志远挂断电话，对赵静说：“他们会协调前方最近站点，安排我们进站停车检查。”赵静松了口气，但随即又紧张起来。明白，我马上向全车广播，通知乘客做好准备。他再次走进工作间，很快，广播里响起了他努力保持镇定但略带紧张的声音：“各位旅客请注意，各位旅客请注意！由于列车运行中需要处理临时情况，本次列车将在前方最近车站临时停车进行检查，请各位旅客保持冷静，不要慌张，听从工作人员安排。”重复一遍。广播内容虽然尽量平淡，但临时情况、停车检查这些词语，还是让车厢内的气氛更加紧张。乘客们的议论声更大，有些人开始躁动不安。沈川望着窗外飞逝的景色，知道从指令下达到列车完全停下还需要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就是他们与风险赛跑的时间。那段一响，此刻在他耳中已经如同不断敲响的警钟。吱咯噔，咔嚓，吱咯噔，咔嚓。当咔嚓声出现时，沈川的心猛地一沉。这是一种更深层、更具破坏性的声音，仿佛是某种坚固的结构正在被强行撕裂。他明白，这是轮缘开始出现问题的明确信号。他猛地看向刘志远，眼中充满了前所未有的焦急。刘教授，开始了，有咔嚓声了，不能等到进站了，必须立刻紧急制动。沈川的声音带着颤抖和嘶哑。刘志远的脸色再次大变，他一把抓住沈川的肩膀：“你确定？是咔嚓声？”沈川重重的点头：“确定。”这是金属疲劳到极限，结构开始失效的声音。再不停，就真的危险了。刘志远额头冷汗直冒，他知道沈川的听觉不会出错。如果轮缘开始剥离，列车随时可能失控。他再次冲向乘务员工作间，大声喊道：“赵车长，立刻紧急制动！”等不及了，车轮已经开始出问题了。赵静听到刘志远的嘶喊和沈川惊恐的表情，再也顾不得规章制度和可能引发的连锁反应。他知道刘教授绝不会拿这种事开玩笑。他猛地按下了紧急制动按钮，嗡！一阵巨大的制动轰鸣瞬间响彻整个车厢。高速行驶的列车猛地向前一倾，随即开始剧烈减速。强大的惯性让车厢内所有乘客都猝不及防，惊叫声、呼喊声顿时响起。许多乘客被惯性甩向前方，撞到前排座椅或跌倒在过道。行李架上的行李也纷纷滑落，发出砰砰的声响。整个车厢陷入一片混乱和恐慌。沈川死死抓住座椅扶手，身体也被巨大的惯性推向前面。但他顾不了这些，他的耳朵依然紧紧追踪着那段异响。在刺耳的制动声和乘客的惊呼声中，那段异响反而变得更加清晰，更加尖锐。他仿佛在宣告，危险正在步步紧逼，正在撕裂这辆飞驰的列车。沈川知道，他们必须在车轮彻底失效前，让列车停下来。他的心悬到了嗓子眼，汗水湿透了后背。他能感觉到列车正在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减速，但同时，他也感觉到从车厢底部传来的震动越来越剧烈，越来越没有规律，仿佛下面的某个部分正在经历一场可怕的崩溃。他紧闭双眼，将所有感官都集中在听觉上。他要用自己的耳朵去感受列车的每一次异常颤动，去聆听危险的迫近。这是他作为一名前声纳监听员
此刻必须承担的职责。一阵尖锐刺耳的金属摩擦声持续轰鸣，巨大的惯性力量将所有人都死死按在座位上。行李架上的包裹噼里啪啦地掉落，过道里没系安全带的乘客摔作一团，惊呼和哭喊声瞬间充满了整个车厢。沈川紧咬牙关，双手死死撑着前面座椅的靠背，才勉强稳住身体。他的心脏狂跳，但耳朵却像最精密的雷达，全力捕捉着车底传来的每一点声响。那致命的咔嚓声非但没有消失，反而在制动力的作用下变得更加密集，更加响亮。吱嘎咔嚓，吱嘎轰隆，一种新的更加沉闷的撞击声加入了进来，仿佛有什么重物在一下下地砸向轨道。沈川的心沉到了谷底，这迹象太糟糕了。刘志远教授的脸色也已经难看到了极点，他显然也从这巨大的动静中听出了不祥。他对着沈川大喊，声音在噪音中几乎听不清：“情况怎么样？玻璃在加剧，有部件可能已经脱落，在撞击轨道。”沈川用尽力气吼了回去，每一秒都像一个世纪那么漫长。列车依旧在疯狂地减速，车身剧烈地摇晃，仿佛随时都会散架。乘客们的恐惧达到了顶点，有人开始绝望地哭泣。沈川闭上眼，全部心神都沉浸在那片声音的海洋里。他听到了车轮与轨道摩擦的尖叫，听到了制动系统的咆哮，但在这所有的噪音之下，那个代表着毁灭的咔嚓声如同肤骨之躯，清晰可辨。他在心中默默计算着速度，祈祷着列车能在彻底失控前停下来。突然，他感觉到一阵异常剧烈的横向晃动。不好！他猛地睁开眼，几乎同时，靠近列车中部偏后的位置传来一声清晰的、令人牙酸的金属断裂巨响铿。紧接着是整个车厢猛地向一侧倾斜了一下。虽然倾斜的角度不大，而且因为制动即将结束，车速已经很低，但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还是引发了新一轮的恐慌尖叫。抓紧！抓紧身边牢固的东西！列车长赵静用尽全身力气喊道，他的声音已经嘶哑。沈川感到一股寒意从脚底直冲头顶，那声铿的断裂声和他预想中最坏的情况一模一样。万幸的是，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列车的速度终于降到了极低。随着最后一阵剧烈的抖动和一声长长的、仿佛叹息般的放弃声，这辆庞大的钢铁列车终于彻底停了下来。世界瞬间陷入一种诡异的寂静，只有空调系统还在嗡嗡作响，以及车厢内外某些设备轻微的滴答声。紧接着是死里逃生后的短暂茫然，然后各种声音如同开闸的洪水般爆发出来。孩子的哭声，大人的安慰声，受伤者的呻吟声，劫后余生的庆幸声，愤怒的质问声交织在一起。沈川瘫坐在座位上，大口喘着气，汗水已经浸透了他的衬衫。他感到一阵虚脱，耳朵里因为刚才极致的专注和巨大的噪音还在嗡嗡作响。他下意识地看向刘志远教授，刘教授也正看着他，金丝眼镜后的眼神里充满了难以言喻的情绪，有后怕，有庆幸，但更多的是对沈川的感激和一种发现瑰宝般的惊叹。刘教授重重地拍了拍沈川的肩膀，想说点什么，但最终只是化作一个无比郑重的点头。一切尽在不言中。赵静列车长已经开始通过广播安抚乘客，并指挥乘务人员检查伤员情况，维持秩序。他的声音虽然依旧急促，但已经恢复了部分镇定。各位旅客，列车已安全停稳，请保持冷静，待在座位上，不要随意走动。我们有工作人员正在检查情况，很快就会向大家通报信息。
需要帮助的旅客，请举手示意我们的乘务员。很快，车窗外传来了警笛声，由远及近。提前接到通知的当地应急、医疗和铁路维修人员已经火速赶到了现场。车厢门被从外部打开，新鲜空气涌了进来，同时也带来了救援人员忙碌的身影。刘志远教授立刻站起身，对沈川说：“小伙子，你跟我来，我们需要立刻把情况告诉维修人员。”沈川点点头，深吸一口气，强压下身体的疲惫，跟着刘教授走下了列车。脚踏在坚实的土地上，沈川才真正有了一种踏实的感觉。眼前的一幕让他触目惊心。列车静静地卧在轨道上，看起来似乎完好无损。但当他跟着刘教授和几名工程师跑到列车中后部时，问题一目了然。在倒数第2节车厢的某个轮队位置，景象令人倒吸一口冷气。只见那个车轮的轮缘已经出现了大面积的参差不齐的剥离和断裂，一块明显的金属缺失触目惊心，周围布满了狰狞的裂纹。而在车轮旁边的轨道上，甚至还能看到一些碎裂脱落的金属残片。正是这个车轮的严重损伤，导致了最后那一下致命的倾斜。一位经验丰富的老师傅拿着检查设备，只看了一眼就脸色发白，喃喃道：“我的老天爷，这在晚上几十秒，后果不堪设想啊！”刘志远教授指着沈川，对赶来的现场负责人和工程师们郑重介绍：“就是这位沈川同志，是他最先发现了异常声响，并且在我们所有的监测系统报警之前，就准确判断出了轮缘剥离的风险。是他的耳朵救了这一车的人。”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到了沈川这个年轻人身上，惊讶、怀疑、探究，最终都化为了由衷的敬佩和感激。现场负责人紧紧握住沈川的手，用力摇晃着：“同志，太感谢你了，你立了大功了。”沈川被这突如其来的赞誉弄得有些不好意思，他摆了摆手：“我只是听到了该听到的声音。”他的语气平静，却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专业力量。后续的处置工作迅速展开，乘客们被有序疏散到安全区域，受伤的乘客得到了及时的医疗救治，万幸都是些磕碰伤，并无大碍。备用列车很快被调度过来，将乘客们接走，继续他们的旅程。而沈川和刘志远教授以及列车长赵静则被请到了车站的会议室，需要配合完成详细的事件报告。事件报告会变成了对沈川能力的现场验证会。面对铁路局的高级工程师和安全专家，沈川清晰、准确地描述了自己听到异响的整个过程，包括声音的频率、音色变化，以及他作为前声纳兵是如何进行判断的。他的叙述逻辑严密，用词专业，让在场的专家们频频点头。刘志远教授更是从理论角度详细阐述了这种特定频率的异响与轮缘疲劳裂纹之间的因果关系，完美地佐证了沈川的判断。可以说，沈川同志的听力相当于我们一套移动的极其灵敏的声学故障预判系统。刘教授最后总结道：“评价极高。”报告会结束后，铁路局的领导亲自过来表示感谢，并暗示会有正式的表彰和奖励。赵静列车长也再次向沈川表达了感激之情，他的眼神里充满了后怕和庆幸。当所有手续办完，天色已经渐晚，沈川和刘志远教授一起走出了车站。晚风吹拂，带着一丝凉意，却让人格外清醒。小沈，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刘志远教授推了推眼镜，看似随意地问道。沈川看了看远处城市的灯火，呼出一口气：“先回去，明天的面试还得去。”刘教授笑了笑，意味深长地说：“经过今天这事，你觉得
你还需要去参加那种普通的面试吗？沈川愣了一下，刘教授停下脚步，认真地看着他。你的这项能力是天赋，更是10年军旅生涯磨练出的宝贵财富，用在普通岗位太浪费了。他顿了顿，继续说道：我们研究院正在筹建一个关于高速铁路声学故障智能监测的前沿项目。目前最大的瓶颈就是缺乏足够精准和丰富的异常声音样本，以及像你这样拥有黄金耳朵，能够指导算法优化的专家。我想以项目特聘专家的身份，邀请你加入我们的团队。刘教授的目光充满真诚和期待，这不是一份普通的工作，而是一项事业，一项能真正发挥你所长，保障千万旅客安全的事业。你觉得怎么样？沈川看着刘教授，看着这个下午还一起经历生死考验的学者，他想到飞驰的列车，想到那致命的咔嚓声，想到车厢里那些惊慌失措的面孔，一种久违的被需要的感觉，一种能够用自己独特技能创造真实价值的激动涌上心头。这远比一份高薪的工作更有意义。他深吸一口气，脸上露出了退役后第一个真正轻松而坚定的笑容。刘教授，谢谢您的赏识，我想我可以试试。刘志远教授开心地笑了，用力拍了拍他的胳膊。好，太好了，走，我先请你吃饭，咱们边吃边聊细节。你放心，待遇方面绝对让你满意。1个月后，沈川没有成为那家高科技公司的白领，他穿着得体的工装，坐在国家轨道交通研究院一间先进的实验室内。他的面前是复杂的声学采集设备和电脑屏幕上一道道跳动的声波图谱。几名年轻的工程师围在他身边，聚精会神地听着。注意听这个频段，沈川戴着专业的监听耳机，手指在屏幕上划过，这种极其细微的、带有金属摩擦质感的谐波，通常在故障早期出现，容易被背景噪音淹没，但它是关键的预警信号。他播放了一段经过降噪处理的音频，正是那天他在高铁上听到的，经过放大的吱咯噔声的原始声纹。工程师们露出恍然大悟的表情。沈工，你这耳朵真是太神了！我们调试了半天的算法，都没能有效分离出这个特征信号。沈川笑了笑，机器需要学习，而我们需要教会它什么是异常。我的工作就是帮你们找到那些最隐蔽的异常声音，为算法建立最精准的听力标准。他的工作就是聆听。聆听来自各种型号列车、各种轨道条件下采集的海量声音数据，从中找出那些预示着危险的、微弱的杂音，并将其特征提取出来，用于训练和优化研究院最新开发的轨交声学智能安全监测系统。它成了连接人类敏锐直觉与人工智能精准算法之间的那座独特桥梁。他的10年寂静航程中磨砺出的耳朵，在这里找到了新的战场。有时，在夜深人静的时候，他独自在实验室里，戴着耳机，沉浸在那片由各种声音构成的数字海洋中。他会想起深海之下的静谧与警惕，想起那节飞奔列车上的惊心动魄。然后他会更加专注地去捕捉下一个可能隐藏在和谐乐章中的微弱的、不和谐的音符，因为他知道，每一次成功的捕捉，都可能意味着又一次潜在的危险被化解，又一列飞驰的列车得以平安抵达终点。他的耳朵依然是守护者的眼睛，只是这一次，他守护的是轨道上飞驰的归途与希望。